所以说，哎，谈到说这个要怎么样来做健康的土壤，好、哦，那我们就知道所有的疾病呢、啊，从根本呢、啊，还是要从土壤开始。你即使没有吃这个健康土壤产生出来的，我们刚刚讲的，只要人体有些病痛啊，把它打赤脚去踩在草土壤草地，哦，去让它接地静电接地的时候呢，人就有很好的一个这个健康状态转变，尤其是失眠啊、哦，我这个哎。一个朋友，国外的一个朋友，他们一样是父亲哦，这个事业好，做得相当好，但是他就是睡不着，啊、哦，一直失眠，找遍的所有的医生呢，最后有一个医生跟他讲说，那你这样子啊，不必看，回去的时候呢，你把鞋子脱掉，啊、哦，在你家的庭园啊，树下草地啊。这个土壤啊，走一走，接触，结果那一天他就一觉到天亮，一下子，哦，所以说这个土壤就是很奇妙的，除了他这个我们讲的这个地气啊，有这个空气啊，有这个水气啊，还有这个微生物，我们直接接触的微生物，啊、哦，这些东西你就可以给人，光是脚的接触就可以给人一个。很奇妙的一个影响啊、哦，所以说这个我们要有健康的土壤，怎么样做？要知道说从土壤我怎么样来做啊、哦？因为这些呢，哎，我们谈到说定期回馈给土地有机质啊、哦，自然会产生这个抵抗病虫害的力量，这就是都是微生物这个它的这个妙用，但是我们都看不到。然后我们就讲到了回馈给土地啊，一般来讲我们现在会用化肥，就是它很方便哦，而且在施肥的时候，这些喷地机啦、啊、怎么样啊，这些机器啦、啊、都很方便啊，我就不必再慢慢去撒，或是慢慢去这个做这些施肥的动作，我就直接噗真的都喷得很均匀啊。啊，所以说一般在我们的经验跟这个有这个农友，他希望一样有用这个，我们讲说用这个，哎、有机质肥料的时候呢，他就会考到我这样子我就会很累啊，因为我会付出的力量很多，没有错，你初期付出的力量是很多，可是呢，长期来讲，你一定是施肥的时间会越少，然后。你的回馈收获越多啊、哦，那因为这样子我要强调，就是说要回馈给土地，不是要回馈给植物，因为我们现在的化肥它是很快速的肥料，叫做快速肥，你把它撒下去放下去，你要氮它就氮就直接尿素就直接吸收。给植物它就长得很漂亮啊、哦、像那个尤其是前三五年它这个都是给你很惊奇的这个收获啊、哦、那但是问题就是说你对土壤的这个破坏我们是看不到的，要等到你的收益开始发觉所以奇怪的时候，那个就是已经我们的母亲啊这个土壤被伤害了哦，没办法一直多产给你了、哦、那只有机质堆肥的这个东西呢是要给土壤肥料，我们从土壤获取出来的这些东西呢我们就是要还给土壤，不是直接就给这个植物的、哦、不但植物没有健康，这个还会伤害到土壤。那我们一般来讲啊，我们生产都要做叶子，为什么要做叶子？就是说你有所损失的时候，我们就一样去把它补回来。那这个土壤它不会讲话，它不会跟你讨啊。他说：“哎，你把我那个养分都吸收走了，你为什么没有回馈给我呢？”
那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堆肥是要回馈给土地的，啊，这就是我们老祖宗的智慧，几千年以来，他可以一直持续养活那么多人，他的一个给土地。我还是一样，我们要注重养生，但是你要帮你的土地养生，这个就是回馈给土地的一个东西。然后一个看不到的，就是说他的抵抗病虫害的能力，啊，他就会强，啊。那所以说这个，如果说要有一个环境了，哈，如果说我们今天刚开始做小小的，你就要变成说一个很好的这个生态环境，这个是比较难一点，就是要透过一样我们能量的能量学的团体，慢慢在做，慢慢在带动的时候，这个范围越来越广的时候，你会发现那个环境你会感觉很舒服，因为怎么样，微生物它抵抗微生物那个会有病虫害的这个环境少了，少的时候呢，它平躺的时候，你会觉得说这个环境是很 easy。哦，很舒适的，刚刚讲的品质就高了，哦，这个品质不是只有说吃的品质，生活的品质也是需要的，然后环境的品质也是一样，这个都是一个品质，哦，所以好，对，那再来呢，我们看这个土壤啊，这个另外一位这个这个博士，哦，他就讲啊，他在讲说堆肥的作用呢，并不是我们要给它养胃，哦，从那个刚刚讲的基本的土壤的基本的功能啊，我们就知道事实上我们是要从这些有机物质的这个养分啊来做一个回收，哦，啊，所以说它是在促进我们这个生化作用，把这些生化作用达到完整的呢，它有一个大量的微生物，这些微生物呢来分解这些有机质呢，就变成腐殖质，哦，那所以说腐殖质基本上它就要微生物，你怎么样让它繁殖呢，它就在这个腐殖素的地方，哦，那你这个养分呢，它就慢慢从这个生化玩意里面呢，有氮的地方氮出来了，磷的出来了，钾出来了，慢慢的多量元素、质量元素跟这个微量元素它就出来了，出来的时候呢，它就可以一个很完整的一个营养来源啊，所以说他讲的就是说我们这个东西促进生化作用，堆肥是在促进生化作用啊，这个促进很简单嘛，啊，一个东西然后他让它促进，他就自己慢慢做，所以我一直有时候跟员工讲说，这个大家都需要休息，只有这个微生物我们是要感谢他，他一天24小时不停止的，他也不会跟你罢工的，哦，啊，所以他就是日夜不停的在工作。那所以说这个生态很微妙，就是我们要去做一个适当的维护，好，哦。